对，因为你的手把是整个是下来，我这边我的手把是往这边滑。我今天就已经跟你约，我也是准时到了。哎，我有可能挑就我不会去吗？我很挑就我不会去吗？今天有人说没有要赔偿吗？对啊，你想说一下什么意思？因为你说43,500，对我来讲真的很贵啊。就约调解委员会，就是对，没错 ，OK， 这个都好 ，OK， 这 OK， 一定 OK 的。你只认这一块吗？你不能因为钣金跟烤漆比较贵，你就说这个不是你的，因为你自己看这边是弄下去的。对，因为你的手把是整个是下来，我这边我的手把是往这边滑。不是，是整个。你可以给我看。嗯 ，OK， 没问题。你这样子报价的话，真的是43,500不多。43,500对你来讲是不多，可是我也不是故意的，今天我也是很有诚意来跟你出面要处理。那就直接用僵持下去没有用。就是时间，那我们就召开委员会。那你的话，你就是先，你就先，对啊。礼拜一，我约个时间，然后可以去申请。你要我先拿出来，我怎么有办法？我没有要你先拿出来。我根本没有办法。小姐，还是说你如果认为我的原厂商报价不合理，你可以找你认识的，或是找你信得过的第三方包膜厂。我今天就已经跟你约，我也是准时到了。哎，我有可能调解委员会，我不会去吗？我很挑就我不会去吗？我买料啊，在安尼啊。你料啥物？我料啥物？我车叫你用安尼啊。啊，今天有人说没有要赔偿你吗？对啊，你想说一下什么意思？因为你说43,500。对我来讲真的很贵啊，就约交接委员会，就是。对，没错 ，OK， 这个都好。都 OK， 都 OK， 一定 OK 的。你在外面，你就我们第一次协商，你就说43,500。那他这样子，我就会觉得，我就觉得。